萌逼，我又买了一新 Apple， 傻逼了吧？鹏哥，我要 LV 包，只要有 LV 包。鹏哥，我要发了苹果电脑。鹏哥，我要发了，救救我吧，鹏哥！都给，都给。我操！冷鹏睡着了。我操！我操！给不给？大哥。给不给？给。全在这儿啊？还有没有？哎呦，这不冯弟吗？这什么呀，冯弟？我看看，我操，情书啊！这就是我经常跟你说我们宿舍的冯弟。
鹏哥，你先把原来的手机给我说了。真的假的？当然是真的。其实我知道鹏哥心里一直是有我的。嘿，傻逼样子。鸡哥，哎，逼哥，帮我办个事儿呗。哎，就是那老婆。行，咱们定了啊，不见不散。妈的，彭迪，你俩死定了。彭迪。不牛逼吗？你家现在怎么不牛逼了？大哥，人没了。大哥，杀人犯法呀？怕他妈什么怕？还不快闪！